好，那各位认识哈，首先介绍我自己是我们资讯议题的这个研究员，所以就是要一直研究这个尤其资讯的东西哈，一日千里啊哈，所以常常听到好多新的东西啊哈，不过我觉得说哈，其实我们在这个教育职场上哈，其实真的很多新的东西，我们就是要用那种学习的态度。刚刚因为那个民传国中的那个叶组长他讲哈，有一些老师哈，连那个开机的问题，我觉得这个部分真的，可能要请校长在后面再多鼓励老师哈。真的这个部分，我们现在的教学真的是离不开这个资讯的东西。像我这种年纪，我都一直不断的在学习哈，因为很怕跟不上这样哈，所以这个部分真的是可能哈，将来要请校长哈，要在后面加把劲的来鼓励老师的哈，那我就目前在中寮乡的清水国小服务，我们也是六班的学校，所以我们也没有资讯老师。其实你刚刚谈到那个问题，这是我们南投县普遍的现象，几乎有电脑教师证的，大概可以说少之又少了。每个学校都是更拜托的，好，就像你们说，组长又兼网管啊哈，啊，反正就是拜托啊，谁来兼啊？其实这个现象很普遍的哈。好，那我在清水国小服务哈，我姓杨，杨昌文哈，感谢大家。早上不好意思，学校有点事情哈，迟到了哈。好，那我就再来介绍我们辅导团，我们整个辅导团这么大团哦，200多个团体，很辛苦的业务的一个协助的一个。挥手哈，哦，他现在在接电话，辅导团的干事哈，张立军老师在那边哈，特别过来关心大家哈，好，再来是这边，目前是中寮乡核心国小的侯进来侯主任是准校长，他刚刚校长出去回来哈，是要休休啊那哈，刚出侯校长，我说他是我们南投县目前。校长没有人姓侯的哈，他是第一位侯校长哈。再来是我们南投市银盘国小陈崇坚主任，再来是南投国中的姚素贤姚组长，他就是资讯组长的啦。这两次哈，我都搭他的便车的时候，跟他请教很多资讯相关的一些问题哈，就真的觉得说哈，人真的是哈要不断的学习的哈。那刚刚听各位的报告，我都真的刚刚讲的非常感动哈，你们。每一个人真的都在学校里边是最重要的一个推手，真的现在好像什么东西，因为行政的填报也是要靠这个，只要有哪里有问题，就是找说资讯组长，或者找说网管老师，赶快来，我这里不能开机，我这里什么我什么上网速度很慢，什么真的那个，我觉得好像那个电脑一不能动哈，哇，全校就大家就全部行政全部停摆。这个我看现在这个科技进步以后也会带来，让我们如果没有电脑，我们不知道怎么生活的啦。那我们今天就是说，其实我们这个到校服务其实是我们已经把它简化了，那本来的那个处理他们安排，就是说我们要到你们的学校去跟你们做到校服务。你们大概把资讯教育的资讯教育这个部分的状况资讯融入教学 的情形，然后资讯设备的状况，然后大概跟我们做一个简报之后，我们再到我们的电脑教室去看看你们的设备上有什么问题，有没有什么困难，有没有什么困境等等，我们就做一个这样的了解。但是我们觉得说这样去到会校去一下一下去太打扰你们了，也很浪费时间，所以我们就用这种方式，变通方式，就把各位请来这里集中，那集中又可以让你们做互相交流，彼此可以知道说，别的学校推动的一个状况，经验的一个分享交流啦，所以我们就是把整个过程都把它简化掉了，免得就说每个学校去跑的话，你们自己也是，让你们这样会影响你们的学校的那个运作哦，会给你们添很多困扰，所以我们用这种集中的方式来办理哈。那刚刚各位有提到相当多的一些问题啊哈，那等一下就有我们的几位的这个辅导员哈，他们在这个资讯的这个领域里边哈，都很多元了，很多年的那个辅导员的经验都非常丰富哦，那他们可以来跟你们做一些分享啊哈。那行政的部分呢，有一些的确就是可能，我们当然会帮你们带回去的啊，但是就是说有一些，譬如说你们提到那个国中，我觉得共同的问题就是因为你们都是配课，
都是配客这个问题，那就没办法，就说譬如今年刚刚有提到嘛，今年配给这位老师，配给今年这三位国文老师、英文老师、数学老师，可能明年因为配课关系，可能又配给另外的老师，会不同的老师啊。但是我就觉得说，可能在这边就是说提供给你们的，就是说，不管就是说，今年是谁上，明年是谁上来讲哈。那因为我们的资讯一体的还是有它的一个能力指标，所以还是可以麻烦大家，就是能力指标把它找出来，然后看一看。那么在一年级国一的这七年级这个部分，他的能力应该我们学生可以达到哪些？哦，那如果按照能力指标去上的话，我想都不会差得太远。哦，这是最这一个我们最要抓住的一个重点在这里了哈。不然的话，可能就会因为你们因为配课问题，按老师在上哈，可能就会不同的，你们会觉得说有一些这种衔接上的问题的哈。那刚刚还有另外就是说。经费的部分哦，这个可能，这个我们当然是会带回去的哈、啊、但是就是说，这个可能这个是牵涉到整个，我们县府那边的经费的一个问题的哈、哦、部分，我们可能就没有办法，为各位做一个答复啊哈、哦，但是我就觉得说，那个还有提到的是那个。资讯融入领域教学的那个相关教材的那个部分啊，哈，这个部分目前好像有一些国小的那个教材可以参考，国中的部分大概比较少了，不多了哈。这个部分的话是未来哈，未来就是说，其实就是说，教育部那里其实也有看到这一块，哦啊，也会在那个未来会可能会在这个部分会在重视它以后可能会相关的一些资讯上或者是他们的那个规划上会朝这个方向来做一个努力的哈、哦、这个部分的话可能就是说可能只好就是说目前就是说你们在那个领域的那个时间哈、哦、领域刻画领域讨论的时间的时候哈、哦、可以就请大家就是说哈、哦、还是能够啦。其实这个资讯融入教学不是你每一节课啊，就每一堂课都一定要资讯融入了哈。就说你要看你的课程里面的那个主题是不是适合哦啊，有没有必要性，有没有那个需求性。那刚刚我们也一直有提到嘛，就是说，我们其实我们教学都是希望引起学生有兴趣嘛，哦。好、哦，当然你用可能前面找一些的比较有趣的一些教学资源的一些影片让他们看，引起他们兴趣，然后你可以导入到你的这个教学的一个主题，教学的重点进来。然后我们希望说，资讯融入其实不用说给自己太大的压力的哈、就是说你要看他有没有那个需求性。我们有一些东西是很难说你用嘴巴去讲啊，或者是一些那你可能没有办法呈现啊。比如说我们要教到说，你的那个血我们身体的血管啊，血液的什么流哈、等等那种，那个就很难讲啊。你只好就是我们那个网络上很多教学资源，那可以找出来让学生看。那刚刚有提到，是于石国中有提到的，你们会让小朋友去看一些那个，相关的一些那个一些软体的部分啊，那我觉得说，就是像这样子哦，可以就是说，引起学生的兴趣，然后提高所谓的学习成效，哦，这个大家都有在做了。那然后最好的就是说，每个学校都非常重视这个所谓的资安宣导的部分了、啊、哈、哦。这个的确，我们这个部分没有做好的话，也是资讯老师还有网管老师也是等于自己找麻烦，对不对的哈、哦？所以还是这个部分哦，各校都做得非常好哈、哦，都很努力的在进行所谓的那个宣导的部分啊。那其他比较专业的部分哦，等一下请我们三位哈、哦、那个辅导员跟大家做分享。那你们彼此之间哈、哦、也可以做互相的那个学校和学校之间的一个交流哈、哦。那就在这边我就再次感谢各位哈、哦，你们辛苦了，这样哈、哦，谢谢大家，谢谢。那自然给你哈，就从你先开始吧。校长还有。各位那个辛苦的国中的统管老师还有资讯老师，大家好。那我觉得刚才听大家报告啊，其实
已经很不简单的了哈，在国中的阶段还能尽量哈来做那个资讯教育，其实都已经不简单了。不管是像明潭国中哈学校，那个条件不是很好，但是都在推动，不简单。那大学校的，像像大中啊、五里算大学校的管理上应该困难度很高 ，OK 啊，但是投入的心力都很多。那自己比较专心，转向像另外两所学校，也都报告看那个内容也都不错哈。尤其，因为我们一直在想说，国小的部分升到国中，变成国中老师教电脑的时候的困扰，是因为他们的程度不一样。那如果在国中阶段，大家的程度又不一样，再到高中还是高职，其实也都会面临同样的问题。那反推回来，如果说我们再去解释那个课纲啊，教育部他定的课纲来看，第一个他国中的课程的重点大概有三个，一个。